我是蛮想讲《冰雪世界》的，但是我在猜其他进度会不会太慢一点，那就先把主线解完。那主线跑一跑再来跑那个吧，不然这样太乱了。哦，哎，那这些活动还蛮多的耶。我觉得我们不要按顺序讲啊。甜蜜之旅，哇，Oh my god！人工智能，GGG。麋鹿恋歌，火树银花，吼吼，还可以试穿是怎样？夸张一下吧。哦，麋鹿之角，啊哈哈哈！天哪！太狂了，太狂了！想不到里面有这么多东西哦。诶，浓密码也在里面哦，真假的？其实照你这样讲，之前应该是有讲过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工智能其实是他的大将。什么奇妙寻宝呢？啊，I see, I see, I see。自己把它抽掉好了。没有人要聊天是这样，也是这样。等力，那不是第一名的吗？嗯。